少数民族那么多，哪个民族与鸟同名？看过这只苗族，你一定会联想到中国人都爱的一只吉祥鸟——喜鹊。古老的喜鹊苗又叫六寨苗，属西部方言苗族的一支，主要聚集在贵州毕节大方县一带。传说蚩尤战败后，九黎南迁，后有追兵，前有大河的危急时刻，苗族祖先突然听到喜鹊喳喳叫，一族人追随喜鹊而去，最终找到了一片茂密的树林，大家采木作法，渡河而去。从此，这一支苗族自称喜鹊苗，以感念喜鹊的救命之恩。喜鹊苗服两肩雪白，黑缎滚边，下穿百褶裙，男外套有2个后摆，整体造型像一只灵动的喜鹊鸟。裙子上第一段蓝色代表蓝天大海，第2段蜡染图案代表田地河流，第3段刺绣裙边褶皱里藏着苗族故土的山川河流和迁徙经过的路线。他们的衣服到现在还保留着传统的手工制作，少则1-2月，多则半年，中间要经过织布、蜡染、磨光、绣花等几十道工序。衣服上的工艺不仅能够反映这家人的富裕程度，也能够展现姑娘的心灵手巧。得天足后的六寨山水也让他们研制出了独特的美食。每年农历的9月、10月，他们都会用糯米酿制水花酒，这种酒有着独特的嫩黄色半透明质地，不涩不刺激，甘甜清润，小饮一杯你就知道什么是醉苗香。每年正月初3，他们都会举办采花节，欢迎来讨个喜气，喝一杯。